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 ChatGPT 实验室博主。今天想跟大家分享一些关于新一代 PPT 的一个 AI 高效工具，能够让你的 PPT 效率快10倍的一个工具。那么，如果你是一个职场人士、学生、创作者，你一定知道 PPT 工具的一个重要性。那么，在这个视频里面，我们将会介绍 Canva、SlideGo、Visma、Beautiful AI、Tumo 这些工具，并告诉你如何选择自己适合的工具。那么，这个工具最大的一个特点就是基于 AI 去配合 PPT 进行一个创新，实现了快速高效，最终生成我们的一个 PPT 的一个目的。那么在快节奏的一个生活环境下，那我们为了提升自己的一个竞争优势，我们必须在商务、教育各个场景的演讲中脱颖而出，这便是我们的一个目的。好，我们来感受一下这五大产品。那么这五大产品里面，我们先来看一看这个介绍一下啊，Beautiful AI，然后 Canva，然后 SlideGo、Tuma 这四大产品实际上都是国外的产品，国内的产品只有一个麦当效。从这五大产品里面来讲呢，其实上它提供的核心能力都是帮助我们在他们的平台上去做一个高效的生成一个 PPT 的一个目的。那么当然做得更好的，它会提供一些导入导出、演示等等这些方面的能力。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看具体的一个产品的一个介绍。那么我们介绍了刚才第一个就主要是对产品本身做了一个简单的介绍，第二个的话就是说去介绍它的一个整体的一个使用的体验，最后再来讲我们如何去用好这个产品，以及说它这些产品更加贴近于哪些应用场景，能帮助我们更高效的去完成我们的任务或者是工作。好，那么下面先来看第一个产品 m a n d 这是我们国内的一个唯一的一个产品。那么这个产品呢，它实际上能够帮助我们去生成我想要的一种 PPT，然后它的一个实现原理呢，实际上还是需要我们去借助于 ChatGPT 本身的一个能力，去生成一个 Markdown 的格式，最好进行一个导入，最终来帮我们解决一个快速生成视频的一个效果。那么我们直接来看这个产品，首先我们是需要用我们的一个邮箱账号登录注册，注册了之后呢，在这个产品使用的过程当中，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一些导入的能力，它支持很多种格式。那我首先想通过 Markdown 的一个方式导入，我先去 ChatGPT 里面去生成我的一个文案。那我这个文案呢，就是说尽量让它生成，比如说按照我的一个 Markdown 的格式，或者是我对文案本身还有一些其他细节要求，我都可以在跟 ChatGPT 交互的过程中去要求它完成。那我其实不是用 ChatGPT，我其实用的是Bing Chat。Bing Chat 这个产品实际上已经是整个社会都可以随便用了，而且是基于 GPT-4的。啊，当我们把这个生成的一个文案导入到这个 m a t e 里面的时候，我们可以再去做一些二次的编辑，那做一些调整。另外的话，再去引入我的一种模板，这个模板呢，其实有一些就是标注了 VIT 的模板，它实际上是收费的。那所以整个的这个生成呢，其实很快速的，基本上你能在1到3分钟之内做出一个你想要的一个 PPT 的初稿。那我们讲的是初稿啊。好，整体的这个产品，我估计大家应该都了解了。然后我这里面还演示了有一些，比如说它的一个下载功能是什么样子的，对吧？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它这个产品，我们在用的过程当中，我们还会有一些其他的问题需要解决。比如说我通过你这个平台做好了 PPT 之后，我是需要导出的。那我导出之后是希望导成一个什么样的格式？那么基本上这个平台呢是提供了一些，基本上每个平台都会有一个 PDF 格式这种是不可改的。另外一种就是这个 PPT 的格式。那 PPT 的格式呢，这个产品它提供的是一种限免的一个方式意思就是说需要付费。那么讲到这个付费，我们就再来看一下它的一个付费的一个费用。那我从这个产品来看呢，我发现它的价格大概是，
19元一个模板，也就是说我用一个模板就要19块钱买一个，而且它有个期限是1个月，我过了1个月之后，这个模板应该是不能再用了的。所以我整体感觉性价比一般吧。然后第二个的话，我们就来看说我们的一个演示功能。这个演示功能讲的就是说我 PPT 做好了之后，我其实上最终还是要去跟别人去讲。讲的话呢，我就是说要去把这个 PPT 放出来。那它这个产品里面实际上并没有去实现更高级的，比如说 PPT 里面有一些那种叫做呃，表达结构，比如说我某一页里面，我希望有一个那个总分总的一个结构，或者是说有一个图形化的方式，对吧？一个结构方式来表达这个东西，让我们更形象、更生动，然后生成的这个图片，它的一个效果是动态的，对吧？比如说我在点的时候，它这个图片是动态加载，有一些切入的一个动效，那这个是不具备的。然后目前这个产品呢，也没有录制视频的能力。所以它整体上来讲，它是属于一个初创型的一个产品。那再来看一下这个 To Me 的一个这个产品体验，那它这个产品呢，就确实真的是植入了 AI 的这个能力，可以基于 AI 的方式去写。然后另外一个我的感觉就是这个产品生成的一个风格是简约大气唯美的那种风格，是我比较喜欢的。那么下面真实看一下它的一个实际的一个效果啊。那这个效果呢，实际上就是说，相当于我输入我想要生成的一个标题的内容，然后基于这个内容，它就会去生成我想要的一个文案的一个 PPT。这个 PPT 呢，大概会有8页。那我们持续的看下去啊，它实际上就会说会每一页每一页的去给我生成这个效果。那么它这里面会定义不同的这个 PPT 的一个样式。那刚才我生成的这个是英文的，我不满意，我希望它要生成的是中文的，所以我对它提个要求是希望生成的内容输出要求是中文的，对吧？它本质上底层应该是植入了 ChatGPT。那么这个里面它会对每一页的一个样式会有一些这个模板的一个选择。实际上它这个里面会比那个 Meta 会更高级一些。那么这个里面做出来的这个 PPT 呢，就是质量层面，从我的感觉来讲会更好一些。好，再来看一看，就是说导出的能力。它这个平台呢，就只提供了一个付费版的一个 PDF 导出，啊，完全没有考虑你想要导出成为一个说那个 PPT 的一个格式。那么在这个产品上面，它的一个付费啊，刚才讲到了付费，我们就来看看它付费大概是$8一个月。也就是说这个产品呢，目前确实也是属于一个初创型的，收费价格相对于其他产品来讲，算是比较便宜的。然后它对于团队协作层面是不太涉及的啊。好，再来看一看这个产品它的一个演示的功能啊。它的演示功能呢，实际上就是说刚才讲的，我们这个演示的时候呢，就是他们号称是有动态效果，但实际上我演示的时候是没有的啊，这个大家了解一下。好，再来看一看就是录制功能。录制功能呢，它这个地方其实也是做了的。那我去体验了之后会发现，点来点去点了没反应。然后其实就是这个录制功能真的是属于一个还在开发中，属于一个拉垮的。那么当然我们后续是可以好好期待一下。好，再来看一看第三个产品，Canva。Canva 这个产品相信大家都很熟悉，它提供的能力特别强。比如说我去做一些这个海报，做一些 PPT，做一些贴图，以及做一些封面，或者是做一些 YouTube 的缩略图，或者是 Instagram 的一个图片。那么这些能力它都能够很好的去实现。然后它的一个整体的能力，就是在一个会员里面就已经提供了。所以我们觉得，如果是相同的价格，我买一个会员，我肯定是希望买 Canva，因为它的能力是最全的。好，下面我们再来体验一下真实的这种它的一个创作效果。它的一个原理实际上也是基于 Markdown 的一个风格来导入的。那么首先我们通过 ChatGPT 的一个效果去生成我想要的一个这个层次结构的一个数据内容，然后把这个内容粘贴进来，再做一个创造我的演示文稿。那么在这个里面呢，它实际上在创作之前会让你先去选择一下我的一个 PP 的一个模板风格。那么生成之后，
我的 PPT 就创建出来了，大概一般就是有个好几页。那么生成之后呢，其实你每一页你还可以有针对性的去做一些调整，那么这个整体上来讲效果还是不错的。那我们再来看一看它的一个导出的一个能力啊，这个产品的导出能力实际上是相当强大的，它提供了很多种类型的一个导出，比如说你想导成动态的图片，或者是那个无声音的视频，或者是视频，或者是其他的那种 PDF 等等，这种都是完全支持的。只要是说你是那个会员的话，基本上全部都支持。然后另外再来看一下它的一个收费的情况，它正常的一个收费呢，大概是$12一个月。那当然它有一些教育版，那对于教师和学校实际上是免费的。那么这个产品其实还是比较有人性化的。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演示效果，演示效果就是说你对于 PPT 的每一张图片或者是它的一些这个逻辑层面的一些东西，你都想要一些动态的效果的时候，它实际上能够很快速的，就跟我们去用检验一样的去对某一个元素去设置一个动态的效果，它都是能够很好的达到我的要求的，所以我特别喜欢这个产品。好，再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录制视频的一个能力。那我发现它录制视频的能力，真的是蛮强大的。然后它录制出来的这个里面会有，第一个有动画，第二个的话，在每一个场景的切换上面是根据你自己的节奏去控制的。然后第三个的话，就是说你的这个里面的，比如说你的 PPT 里面还能够再插入动画，对吧？插入一些这个特殊的一些效果，那么这个实际上是相当不错的。然后这个你也可以把这个动画或者是视频当做一页 PPT 插入，然后这一页 PPT 你就根据你的视频播放的时间来控制。那么这样子它做出来的就相当于我们在做视频剪辑的时候会拆分成一个一个小脚本一样的一个逻辑和理念。那么它实际上能够很好的帮助我去做了这样的一种拆分的一个效果，然后最终来讲我再来做一个整体的录制就好了。那么这个是相当不错的。最后还有一个就是说，它在录制的时候，实际上会有一个提示的一个，就是你可以把你要演讲的一些核心关键词，或者是直接把演讲的一些话术直接贴在我的备注里面，它就能够去实现我的一个效果。那么再来看一看这个叫 Beauty 的产品，这个 Beauty 的产品呢，一刚开始呢，他看到它的一些简介，我是觉得很惊喜，因为它是第一个在很久之前就已经植入 AI 机器人来帮助我们去做 PPT，比如在文本、图片、图表、视频等元素都能够快速的，相当于与一个机器人交互的一个聊天方式，直接就把这个 PPT 的某一页就给我做了。这个理念真的就是比较前沿的，就是一刚开始我是觉得很惊喜的。这个就是在很久之前就已经有了，就真的很超前。第二个的话，就是我觉得它有一点确实不符合我的期望，因为我感觉它后面发现，哎，一刚开始进来我居然体验不了，它居然一刚开始就叫我付费。当然，虽然这个付费呢，它是让我先体验14天，然后说你随时可以取消，需要我的一些银行卡信息，这个我就觉得不太友好了。好，我们现在直接来体验这个产品的一个真实的一个效果。那么首先它在登录进来之后呢，会有一个那个设计的机器人，在这个里面我们跟它直接对话，它就能去帮助我生成我想要的一个 PPT 的一个效果。那当然它在生成的这个里面呢，整体的效果风格还是比较这个画面整体的还是相当不错的，质量还是没得说的啊。所以它整体上我对它本身的产品能力，我觉得还是不错的，唯一就是收费层面让我觉得不太爽。另外的话，再来看一看它的一个导出能力，它这个产品的导出能力呢，是分为了有好多的这个什么PPT 的啊，或者是说是图片呐，还有一个 PDF 啊。另外一个它这里面有个亮点，就是说它植入了谷歌的 Slide 的这种效果，也就是说我导出的时候，我可以直接把它导入到这个某个地方去，或者是说是其他的生态做了一些对接，做了一些集成，这就是它的一些亮点。它实际上是属于谷歌那个生态里面的。好，那再来看一看它的一个收费的情况。
$12一个月，相对来讲会比刚才那些其他的产品应该是要贵一点，跟 Canva 的价格好像是差不多的，但 Canva 提供的能力是更强大的。好，再来看一看它的 PPT 的一个效果，我们最核心的关注它 PPT 里面有没有动态效果，其实是有的。再来看一看它录制的一个效果，录制的过程当中呢，它会就比如说可以把我的一个人脸啊录制进去，基于我的电脑，那么整体的一个录制能力也是比较强大的。录制了之后呢，就能够生成一个视频啊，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效果。好，再来看一下 SlideGo 这个产品。这个产品呢，它实际上尽量的来提供出来的时候，很核心的亮点是比较免费的。它提供了5种语言，意思就是说这个网站它是一个国际性的一个网站。然后它其实在很多的一个领域，其实在这个 PPT 的领域，其实做的还是相当不错的。我了解到它实际上还能够直接作为一个插件植入到我的一个那个 Word 体系里面 Office 办公的一个设施里面去，能够直接至于那个里面去做一些这个 PPT 的设计和开发。好，那再来直接来看一下真实的效果吧。首先登录账号，登录之后呢，我们就选择我是用来什么领域用途的，然后刚开始这个里面就会有一个去动态生成我的一个人工智能去打造我 PPT 的一个内容嘛。啊，生成了之后就是我输入一个标题，然后输入一个标题之后呢，然后就是比如说我还是用之前的那个标题，然后这里面会有好多种风格，比如说搞笑的、创作的，还是你是专业的风格的，还是什么样子的，然后选择一个模板，然后就刚开始我这个选择我的一个用途目的啊，然后它就开始生成了，生成了之后呢，就会生成了就是大概也是8页的 PPT 吧。然后这个8页的 PPT 呢，整个的就会，但是它生成的有个缺点，就感觉它是英文的啊，英文的。我本来输入的是中文的，但是它生成的是个英文的，所以我就感觉它这个对中文还是不太友好。然后另外它其实也是支持我对生成的这个 PPT 进行一个2次的修改。好，那整个的这个就差不多了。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导出功能。导出功能呢，它实际上也会有一些图片 PDF，然后本身是都不，它那个能够选择你导出哪一页或者是多页什么样子的，它应该是可以选择的。再来看它的一个收费，这个收费就相当的有性价比了啊，就$2，也就是一顿饭钱，一个盒饭的钱啊，大概是这样子。做一个团队的话，也就是400-500块钱一年5个人。那么实际上我觉得做一个公司的话，如果你冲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其实也是可以的，因为5个人的话，你可以不断的去切换人员啊，或者什么样子的，或者是变成一个公共的账号大家去用。比如同时有5个人在做 PPT，如果是一个小公司的话，是完全够用的。如果是从性价比上来讲，这个价格其实是相当于就接近于不收费的一个效果了啊，这个简直没得说了哈。再来看一看它的一个演示效果，它之前讲的这个演示效果是有一些动态的，但实际上我从它生成的这个视频来看，它是不具备那种动态效果的啊，除非我可能真的还没有体验到位。那另外一个的话，就是它没有录制视频的一个能力啊。好，那另外我又发现了另外一个它同生态的一个产品，那这个产品号称是完全免费的，就是说穿了就是相当于我体验这个产品就完全不要钱的。然后我也尝试了它能够生成出来的时候，就是我想要的一个中文的一个效果。比如说我输入的是探索成功的一个治疗癌症的，然后我从这个网站上面发现，它其实跟 SlideGo 是有一个很强的一个关系的。你会发现，从整个域名上面来讲，它上面的这个信息都是有一定的关系的啊。所以它实际上这两个产品应该是属于一个同类型的产品。总结啊，总结了之后，我们就是说，它整个的 AI 结合 PPT 来提升我们的效率，它实际上来讲呢，只有这个分为3个领域吧，3个层次吧。第一个是 AI 来生成内容的这个层次，这个层次呢就是 To Me 和 SlideGo 和 GP 的这个产品是不错的。那 Beautiful AI 实际上本身也有，那么其他的另外2个产品就真的是需要，比如说那个麦登肖和那个
另外一个产品就是 Canva，这是需要我们去导入的，对吧？另外一个的话就是第二个层面的话，就是说它会对 PPT 的一个后期的一个演示，会去做一些补充性补充性的功能，比如说动态演示或者是录制的一些能力。那么这两个能力呢，实际上在我们的一个感受过程当中呢，确实只有 Beautiful AI 和 Canva 这两个是比较不错的，其他的默认也不支持啊，也就是说他们的产品的成熟度还不够高。成熟度比较高一点的呢，主要就是 Beautiful AI 和 Canva。那这就是五大的产品的一个分层的一个角度来看。那么，当我们有了一个分层之后，我们再对它整体的一个适用场景来做一个总结。那么这个场景的总结呢，主要就是从刚才讲的一个体验层面，首先 AI 能力层面，对吧？有两个产品，它实际上是需要我们自己通过 ChatGPT 来生成我的内容，最终来配合导入来生成，对吧？Canva 和 Microsoft，然后其实都能够生成这个 PPT，对吧？然后生成 PPT 它的一个质量的高低呢，其实上我大概也有一个表述啊。另外的话，就是再来看它的一个免费的程度，对吧？免费的程度来讲的话，就是 Slideco 和 WePink 这个产品，真的是性价比$2就是一个盒饭的钱啊，这个是最便宜的。另外的其他的呢，当然你可能不想付费，那你就看哪个里面有你免费的这个模板，或者是比较适合你。其实免费的，在这个里面呢，比如说像 Canva，它本身就是有一部分是免费的，那你就直接用免费的。那么 Canva 呢，这个地方实际上虽然它号称是$12，但是我们某宝的那个教育版的性价比还是最超值的啊。最后再来看一看这个演示功能，以及是说那个是否有动态效果的，对吧？那么确实只有 Beautiful 和 Canva 它们才会有动态演示以及这个录制的能力。那么所以总结归纳下来，告诉你就是什么产品才是你应该选择的啊。那么这个从几个维度来讲，第一个维度就是说，我们用这个产品都是一个 SaaS 产品，那我更希望的就是说 SaaS 能解决着我的问题，对吧？解决我的问题的话，那实际上就看如果你单纯为了 AI 生成，那么其实 ToMe 啊，这个 WePick Slide 这些都是不错的产品。那你生成了之后，你可以生成一个 PDF 导出，导出之后的话，你可能，做完了之后，你可能不仅仅单纯只用这个产品，对吧？比如说你想要去做一些创新，比如说你这边导入，那边导出，或者是两个产品配合起来使用也是可以的。或者是你可以就是说有一些能力它不支持的，你可以用其他的产品来配合。比如说你这个动态录制的是吧？对吧？比如说我可能通过什么 ToMe 生成了我的一个 PPT，然后我再把这个 PPT 导出来了之后，可能是个 PDF，我再转化，转了之后我再导入到 Canva，在 Canva 里面我再来进行一个动态演示和视频录制，这个也是 OK 的，对吧？那这个整个的也能够帮助我们去合理的解决我的一个视频制作或怎么样子的。对，那再来看一看我们来省钱的一个角度来讲，那我省钱的话，实际上就是刚才讲的 Canva，教育版不要钱，WePink 跟 Slide 这个两个产品呢，它实际上相当于就是接近于免费赠送。那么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所以我更推荐的是这几个好用的产品啊。那么整体来讲的话，就是基于 AI 加快速来提升我们制作 PPT 的一个效果，就已经讲完了。那么最后我是希望大家能够关注我的频道啊，然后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们其他的一些视频。那另外我这里面还有一个专门关于 AI 挣钱的一个导航网站，那这个网站呢里面提供了很多的一些产品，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关注一下。好，拜拜。